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坐，请大家跟我一起皈依三宝。阿舍离存念，我弟子妙音，师从今日乃至明存，皈依佛陀，两足中尊，皈依大摩，利欲中尊，皈依僧伽，注重众尊。阿舍利存念，我弟子妙音，师从今日乃至明存，皈依佛陀，两足众尊，皈依大摩，利欲众尊，皈依僧伽，注重众尊。阿舍利存念，我弟子妙音，师从今日乃至明存，皈依佛陀，两足众尊，皈依大摩，利欲众尊，皈依僧伽，注重众尊。请看《大经科注》第586页，586页倒数第三行看起，倒数第四行最后一句，倒数第四行最后一句看起，大乘密言经云：大日如来一字难思定，现于众妙色，色相无有变，非于所能见，极乐庄严故，世尊无量寿。这是《大日经》里面一段经文，讲到极乐世界。我们昨天学到这个地方，时间到了，没能够深入去了解所以今天我们从这一段看起。大日如来是密宗的本尊，那么经上说，他以字难思定，这个字就是自信，自信。用难思定来形容它可以，正如同宗门慧能大师所说的，难思定是自性本定，这个境界言语道断，心性出灭。言语道断是说不出，无法形容，言语说不出的。心性出灭是想不到，不能想象，想就错了。想与不想两边都设立，能大师开悟的时候第四句话所说的，
何其自信，本无动摇。这就是难思经，自信本定，唯有自信本定，他才能生万法。啊，不定不能行，定了就能行，影现自在啊。没有缘他也他不行，有缘他就行。啊，什么样的缘呢？修行人功夫到了大彻大悟，明心见性，这个时候自自然然就有感啊，这个见性的人有感。那么难思定就是自性本体，它就有应啊，它应是什么应，什么个样子呢？就是能生万法。感应道教不可思议啊，能生万法就是出现了整个的宇宙啊，随现于众妙色，妙色是物质现象。这个物质现象叫妙色，妙在哪里呢？妙在不生不灭，它不是生灭法，也就是现在科学的术语，它不是从波动产生的。我们今天所见的物质现象，整个宇宙的物质现象，这个色是色法，不妙。为什么不妙？它有生有灭，自性所现的没有生灭，只是原现原存在，它的妙色就存在。你缘不存在，它妙色就不存在。啊，譬如在极乐世界，凡是见性的菩萨，都住在十宝图。十宝图里面有42个等级，华严。圆教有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这40个。再上去有等觉、有妙觉，所以总共有42个等级。42个等级有，不能说没有，但是你看不到。你想不到，你体会不到。啊，菩萨所能感受到的是清净平等觉。我们这个经题上说得好。啊，定叫妙定，悟叫妙悟。啊，色叫妙色，音叫妙音，六尘上面都加个妙字。啊，法尘叫妙法，啊，妙香、妙味、
妙处，不可思议。啊，色相无有边，这是用一个色，六尘里举一个，广大没有边际。身相也是无有边，乃至于鼻之嗅、舌之味啊，鼻之香对的是香，舌对的是味，意对的是知，通通没有边际，非语所能现。这个语是其他的菩萨声闻缘觉全教菩萨天台别教里面三贤菩萨他们不能见，他们也不能闻。这是以自性本定现的境界，这不叫六尘呢、啊？为什么它不是尘？下面一句讲到，它不是微尘，所以称为妙。妙思、妙音、妙香、妙味、妙粗，它不是尘，尘就不妙了。尘有生有灭，性德流露就是发性，发性不生不灭，发性现的这个六根，我们不能叫它做六尘、六境，这六种境界啊，都是不可思议，无法想象啊！所以用一个妙字来形容它，根妙，尘妙，实妙。啊，转第八识为大圆净智，妙啊！转莫那为平等性智，转第六意识为妙观察智，都加个妙。这个意思很深啊，啊，大日如来自性本定现出来的相啊，他现的什么相呢？现的西方极乐世界，依报现阿弥陀佛，无量寿佛就是阿弥陀佛，正报定中现极乐世界一真庄严，故知大日跟如来跟弥陀同体，同一个自性呢，正报依报呢，弥言佛土，跟极乐世界也是一体。
不二啊，超诸佛苦。为什么超诸佛苦？就是底下这两句，如无为心，不同为尘，十方无量无边，还说个三世，过去现在未来，十方三世无量无边诸佛刹土，就像我们现在这样，我们住的这个世界所有现象有生有灭，生灭不住，不住就是不停，前念灭了后念生，一个念头接着一个念头，是不是相续相？不是。为什么不是？前面相跟后面相不一样啊，一样就叫相续，不一样。那我们现在看到好像一样啊，前一秒跟后一秒好像是一样的，没有变化。啊，实际上，前一秒跟后一秒大大的不相同，怎么会一样？一秒钟有多少个念头生灭？弥勒菩萨告诉我，我们把它换成现在的数字，一秒钟2240兆次的生命，单位是兆，一个兆是多少？万万是亿，万亿是兆，你就晓得一秒钟的一秒钟有多少生命。所以这个相是假的，不是真的。可以说这种现象是生灭同时，你看到的生早就灭了，早就不存在了。你想想看，一秒钟2240兆，我们体会不到啊，太快了。啊，我们乘坐高速度的火车，一分钟啊，这个一个小时的速度，300公里，一秒钟是多少？一个小时300公里，在这个速度之下，通过当中不停留的那个车站，车站上有人，通过的时候我们看到那个人一下就过去了，一下就过去了，知道有人，甚至于男人女人都看不清楚，感觉的是有个人，一秒钟2240兆分之一秒，这个速度连个人影子都看不到，这真的不是假的。
所以《金刚经》说的正确，讲实话，没有骗人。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这个话教我们说，叫我们彻底放下。不要说法是假的，根本没有啊。说假的已经说得太粗了，完全是妄想啊。啊，所以这个现象如无为性，无为是没有生灭的，性是真如本性。为什么？相是性现的，现出来的相跟无为性没有两样。无为性不可得，有为的相也不可得啊。所以后头这一句话我们好懂，前面这句如微信不好懂，很深啊。佛给我们说，物质现象的单位最小的单位叫微尘，这个微尘又不是一般讲的微尘，是佛经上讲的极微色啊。现在量子力学家发现了，找到了，叫它做微中子啊。微中子的体积多大呢？科学家告诉我100亿个微中子，就等于说此地讲的微尘，100亿个微尘把它揉在一起啊，粘在一起，它的体积等于一个电子。电子我们也没有概念，为什么？它太小了，我们肉眼看不到。它在原子的里面，一个原子有原子核，有电子，有中子组成的。我们就晓得电子很小很小啊。这个地方的微尘是电子的1/亿分之1，也就是100亿个微尘组成一个电子。量子学家告诉我们，所以真的无为心不可得，假的佛国土，这个佛国土是指设法界一真庄严，也不可得。为什么？它是微尘欲，它是业合相，通通不可得了。那么佛法怎么个修法？修到真正放下了，不可得的东西全舍掉了，念头都没有了，恭喜你，你成佛了，你证得法身。证得法身就是如无为心啊，无为
而无所不为。没有缘的时候无为，有缘的时候无所不为。啊，虽然无所不为，还是无为。为什么？现的相是假相，不是真的，像做梦一样。啊，《金刚经》上所说的，如梦幻泡影，举了四个比喻，说得好啊，说得清楚，说得明白。啊，你看看，那么简单，啊，《金刚经》5000多个字。讲得这么透彻，讲得这么明白，啊，那么我们再看下面这一句：“有密耶法藏书”，就是《大乘密严经》啊，法藏大师的注解，先说过是。啊，密严图者，即是诸佛他受用途。这个他字好啊，不是自受用途啊。啊，自受用途是什么呢？在《金刚经》上告诉我们，无助啊。啊，他受用途是身心的，是他有感，字有因，是这么回事情。所以十报图是化身如来，为证得化身的这一些菩萨们所现的。不是给我们所现，我们看不到。我们能看到法相，我们看不到法现。啊，为什么有障碍？你看，你有妄想，你有分别，你有执着，所以你看不到法现图。什么时候能看到法现图？妄想、分别、执着，通通放下了，通通没有了，你就看到法性图。法性图现象，为什么？你还有习气没断，习气断了，直入常寂光，没有。十八图啊，十八图只有一个人住，妙觉如来。十报庄严图，这是现的，他受用的。41位法身大士，他们在那里修行。所以学佛念佛法门不例外呀，还是要放下。念佛待业往生，这是特殊的方便法。阿弥陀佛戒引我们到极乐世界，生到极乐世界就是发性身，就是发性土。所以我们可以说，
极乐世界是宝，同居方便，也如这是西方极乐世界无比殊胜的地方，它超越一切诸佛刹土，什么地方超越？就是这里。所以生到极乐世界就是阿惟越智菩萨，不是你修得的，不是你证得的，是阿弥陀佛本愿功德加持让你得到的。进了西方极乐世界，哪怕是凡身同居土下下品往生，你也得到这个受用，这还得了吗？所以这个难行之法了，声闻缘觉不相信，全教菩萨不相信，不相信。这是凡夫为什么能相信？答案，释迦牟尼佛在《大乘经》上说了，凡夫能相信这个法门，是过去无量界中曾经供养过无量诸佛如来。今天你遇到这个法门，得到过去你所供养的无量诸佛如来，他们加持你，你听到了，你看到了，生欢喜心，你相信，你发愿求生，没有过去无量界的善根，这个基础，这个底子，你不可能。明白了，明白之后不怀疑了，那我们对于这个净宗法门还是有怀疑，自己就晓得了，过去供养诸佛如来我还不够多啊，不是没有供养，没有供养完全不相信，我们有供养，供养数量不够多，怎么办？现在我补啊，怎么补法？你也先念阿弥陀佛，像海鲜和尚一句佛号念了92年，这是补啊，补足了功夫就成片，再补功夫就提升到四义心不乱，再补了就到离业心不乱，成功了，往生到极乐世界，真的生十宝庄严土，妙啊！又说坚持密言，但与清净如来藏心之所现呢？密言世界佛土啊，密言佛土，弥陀佛土，再说释迦牟尼佛的十宝庄严土，华藏世界，都是清净如来藏心所现。
他用个如来藏心，好啊。如来藏心是什么？转阿赖耶为大圆净智，如来藏心就是大圆所大圆净智。为什么？自性不现象，自性没有相。啊，转如来藏心为大圆净智行，他能现象，他现十八庄严土，现密严土，现华藏实现。这不搞清楚了，搞清楚我们就相信实心塌地，决定不放手啊。啊，只有一个念头啊，求生西方极乐世界，亲近阿弥陀佛，找到这么个好老师，跟他学习，又得老师宏愿威神加持，在西方极乐世界做佛，快，速度快啊！哪像我们这个地方成佛无量劫，时间太长了。两个一比较，极乐世界成佛的时间很短，很短暂。啊，这些点要懂。啊，这个我们讲到这里，可以说讲得很清楚了。啊，应该可以听懂了。再看下面，又往生论语，以一心专念。作愿生彼，作愿就是发愿，发愿往生极乐世界。得如莲华藏世界。啊，莲华藏世界是密严土。为什么到极乐世界它全通了啊？得入莲花藏世界啊，这个莲花藏世界是就是华藏世界，这个花就是莲花。华藏世界华严经上所说的释迦牟尼佛的十八庄严，没有发愿往生极乐世界的人都到华藏世界去了，他们要是证得明心见性，大彻大悟，像慧能大师，他到哪去了？在华藏世界啊。那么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他得如，他想去就能去。能入华藏世界，就是能入一切诸佛十八庄严土，通了，没有障碍。莲花藏
向极乐世界保持得水，且保持八功得水，莲花化身呢，叫莲花藏世界。莲花是比喻清净，出污泥而不染。莲花的根是在池子底下，那个代表什么？代表六道轮回。上面是清水，这个清水代表四圣法界，六道秽土，清水是净土，表这个意思。那花呢，开在水上面，就是说离开六道轮回了，离开十法界了，到一真法界，表这个法了。我们再看下面，都是黄念老你看引用的经论，往生论是论，这又引的是经。金刚定经云，这经上的话，唯此佛刹净矣，金刚自性清净所成密严化藏啊。啊，这一段是经文。唯此佛刹，这就是指诸佛如来的十宝庄严土。从哪来的？是从金刚自性。金刚是比喻，比喻永恒不变，不生不灭，这叫金刚啊！啊，比如说，比如自性，自性不生不灭，自性清净不染，自性本自具足，啊，自性本无动摇，自性能生万法。能大师开悟，自信智慧流露出来，把自信讲得这么清楚，用20个字讲清净，讲清楚了，讲明白了啊，本自清净，不生不灭，本自具足，本无动摇，能生万法。你看20个字，大彻大悟，明心见性的。20个字讲得清清楚楚。啊，金刚自性清净。就是能大师讲的20个字，啊，所成密严化藏，密严是大日如来的净土，化藏是释迦牟尼佛的净土，跟极乐世界不二。下面我们看念老的注解，论经所说的
界表极乐极密也，极乐极化藏。那为什么？界是清净如来藏心之所现，金刚自性清净所成，妙啊！讲得真好啊！这是宇宙的真相啊，诸法实相啊！我们明白了，诸法实相从哪来的？借清净如来藏心之所现。谁的清净如来藏心？是我们自己的。诸佛如来藏心跟我们的如来藏心是一个，不是两个。弥了叫阿赖耶识，觉悟了叫如来藏心。啊，这一句就是慧能大师最后所讲的能生万法啊，自性能生万法，如来藏心就是自性啊，有感有应，应的时候叫清净如来藏心，没有应的时候就叫真如自性。是以清净庄严超逾十方啊，当然清净，当然庄严啊，超过十方世界，这个十方狭义的来说就是法界，广义上来说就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的刹土，统统超过了，故曰威德广大清净佛土啊。这两句是经文，这个经文越学越欢喜，法喜充满，越学越有味道。遍遍不一样，学了之后要落实，落实到生活。怎么个落实法？就是《金刚经》上的四个字：无住生心，生心无住，这就落实。落实才叫真修行，不落实假的。有解无显，不能证果。解心相应，才是成就。啊，成就的为得广大清净佛土。我们现在能不能受用？能。我告诉诸位，海贤和尚他就住在这个净土，为得广大清净佛土。我们住的是秽土，他住的是佛土。海贤老和尚的
六根所感受的是清净佛土，我们这个地球丝毫没有被染着，这就叫做心净则佛土净。我们凡夫心不清净，看到这秽土，看到一片混乱啊，他们看到跟我们不一样，这就叫境随心转。你是什么样的境界，你住什么样的佛土，没有改变的。个人住个人的国土，有染有净，有善有恶，每个人不一样。学佛要超越，不超越白学了。我们再看下面这一段，问成佛前后，这都是明主顾问代替我们问题，请看经文。阿难闻佛所说，拜师尊言：“法藏菩萨成菩提者，成菩提就是成佛啊，成就无上菩提，成佛了，为是。”过去佛也，他还是过去佛，还是未来佛，还是现在佛啊，现在当然不在我们这个世界，他方世界这句话很重要啊。阿弥陀佛是过去佛，是现在佛，还是现在他方佛啊，是未来佛，现在他方佛。阿难尊者带我们问的啊，下面世尊的回答有三窟三小段。先大理事无碍，对两小苦发生常住，这都讲真话了。请看经文，世尊告言：彼佛如来，来无所来，去无所去，无生无灭，非故现为来啊，不是过去，不是未来，也不能说啊现在。这个境界不可思议。我们看念老的注解啊，注解里头世尊正答：阿难，从思起问，如来从理上正答。如来问的是思，世现成佛这是思相，所以有过去，有未来，有现在。啊，佛从自性上解答，啊，自性是能现所现，能现所现都不可得，
这如理正大，离世无碍，妙显中道。啊，本段前面六句就是我们念的这六句，见颂矣。啊，下联恭会稽本子，这六句从哪里来的？是颂遗本里面的经文，把它汇到此地。所以这一部经每一句每一段都有依据啊，是五种原译本的原文。下联郎会稽没有改动一个字，那么换句话说，这个经字字句句都是佛所说的，大家没话说，真经啊，每个字都是如来亲口所宣的啊，只是把它翻成中国文。有没有犯错？决定没犯错。我们初学佛的时候对这个事情怀疑啊，为什么？我们对一篇古文，一个老师教的，一个老师讲的，扩散完之后，老师叫我们每一个人用白话文把它翻成，就把这一篇古文文言文翻成白话文，每个同学的翻都不一样，每个人翻的不一样啊。所以我就怀疑了，这经你看五个人翻的五种版本不一样啊，都是真的，没错。他五个人翻的，翻的佛为什么不相同？五个人讲，五个人讲的也不一样。这怎么能叫人不怀疑呢？啊，老师告诉我，当年翻经的大德，都是大彻大悟，明心见性。见性就一样了，没见性不一样啊。为什么？你入的浅深不一样，广狭不一样啊。开悟的人那个知见跟佛一样的，佛知佛见，他翻就没错。参加仪场的人也不是凡人啊，老师告诉我，至少是三国以上啊，小乘阿那含阿罗汉，大乘菩萨，他们在一起共同集结，所以阿难当时担任副讲，把佛讲的原话重复讲一遍，阿难记忆力很好啊，真的听一遍他永远不会忘掉啊，特别好的记忆，所以请他担任副讲。五百阿罗汉还有菩萨给他做证，证明点头，阿难说的没错，佛确实是这么说。如果有一个人反对，这一句就删掉，不能写在经上。
啊，必须菩萨阿罗汉个个都点头，这样的严谨啊。所以这经书可靠，非常可靠，而且文字比梵文还好，中国文字超越梵文，所以梵文的原本可以不要了。那么多的梵文本到中国来，现在一本都找不到。什么原因？翻成中文可以传到将来千年万世，不会变味呀。梵文本不行，它是拼音文字，二三百年语音不对了，人就看不懂了。所以中国文字对于大乘佛法贡献太大了，这么好的文化载体，我们要把它发扬光大，推动到全世界。这个世界上许多国家族群世世代代留下来也有宝啊，也有好东西啊，一定要把它翻成汉字文言文。为什么？永久保留，不会失传，千万年之后人认得懂得意思，不会会错意，这就是文言文的优点，特有，没有超越它的啊。所以汉字文言文一定要下功夫，要认真学习。我们才能够确实有这个使命，有这个智慧，有这个能力啊，把全世界汤恩比所说的20多种文明做一个整理，啊，吸取精华，放弃造本，成为人类真实智慧啊，祖宗留下来真实的宝藏啊！啊，对于我们身心修养，个人身心修养，家庭幸福，事业顺利，社会安定，国家富强，天下太平，这个世界多么美好，要靠什么？要靠中国的汉字文言文，是要认识它了啊，要有使命感的，这个到时间了没白来，将来归去归到极乐世界。那干这个事情会不会耽误往生呢？不耽误。往生的条件很简单，真正相信有极乐世界，真正相信有阿弥陀佛，
我真正愿意到极乐世界拜阿弥陀佛做老师，这就能往生。往生条件是不管你干哪个行业都没有妨碍，甚至于无论你相信哪个宗教也没有妨碍，你只要真正相信极乐世界，相信阿弥陀佛，我想去，我真想去，就成功了。啊，念佛多少，功夫浅深，那是到极乐世界品位的问题，两桩事情，那是品位，那不是往生。往生靠幸运啊，品位是念佛功夫啊，所以少念佛也没有关系。我们到极乐世界不讲求品位，我是凡圣同居土下下品往生，我就很满意了。这是意味着什么？我到极乐世界从最小的班，小学一年级年级啊，在极乐世界扎根啊，一直学上去。极乐世界寿命长啊，有的是时间呢、啊，不在乎啊。那个地方人长寿，不会生病啊，没有三苦八苦，而且人不需要饮食，你说多自在。身体法性身不是阿赖耶的相分，所以从事任何一个行业对往生极乐世界一丝毫放开都没有。这个地方人人都可以去，只要你具足这两个字信愿。啊，念佛，念佛是帮助我们回归清净平等觉。啊，念佛用意在哪里？把妄念念掉，把分别念掉，把执着念掉，这就好啊。啊，这个东西念掉，往生就有把握，没有障碍。念佛人到最后不能往生，最大的障碍情执，放不下呀、啊！啊，再就是贪生怕死啊，七情五欲放不下，名闻利养放不下，只要有一桩放不下，极乐世界就去不了啊。所以大家真正想往生，就要彻底放下，念佛法也要放下，佛法不是真的，是佛的方便说，真的佛法说不出啊，言语道断，心行出灭。啊，所以佛的善巧教我们从有为而达到无为。啊，从知识最后达到智慧开慧。知识放下，智慧就现前。啊，知识不放下，它是所知障，障碍智慧。
烦恼障碍智慧，所知也障碍智慧。啊，释迦牟尼佛为我们实现，19岁出家，放下烦恼障。啊，30岁把所学的统统放下，放下所知障，智慧开了，大彻大悟。啊，大悟之后，一生讲经49年，49年所说的一切经，没有一部他是跟什么人学来的，没有，全是自信自然流露。啊，怎么流露的？别人问他，向他请教，他就说出来。没有人问，他不说。唯独《阿弥陀经》无问自说，无问自说的经不多。在佛经里头，经体开头两个字也用佛说，这个经是无文字说的啊，或者是正宗分第一句话是佛说的，这个上观上佛说啊，正宗分第一句话不是佛说，也不是无文字说的，这个经通常不管佛说两个字。啊，这是翻译的规矩。啊，像我们这一部经上头有佛说，正宗分第一句佛说的。啊，我们看念老的注解，注解也是汇集的正知正见。阿难从事起问，如来如理正大，离世无碍，妙显中道。我们在经上看到离世，离世里面含的中道啊，中道说不出来的，我们接着看底下这一句。阿难啊，世尊告阿难，彼佛如来，来无所来，去无所去。这一句与《金刚经》中如来者无所从来，亦无所去，故名如来，以为无差了。意思完全相同啊！有没有来去？没有来去。为什么？报身如来是从法身变现，化身如来没有形象，化身就是如来，如来就是化身。化身在哪里？无所不在，空间；无时不在，时间；
换一句话是一切时一切处，他没有离开啊。想想慧能大师告诉我，不但没有离开啊，他没有动摇过，自信本定。他没有来去啊，他只有隐现，有缘突然相现前，没有缘相不见了啊。所以他的现的相，他不是生命，他没有生命，所以叫真。阿赖耶所变的是十法界一真庄严，有生有灭。啊，我们看到动物有生老病死，植物有生住一灭，矿物包括星球有沉住坏空，通通是生灭法，就是有为法。有为就是有生有灭，无为就是不生不灭。啊，所以自信发生不生不灭，不来不去。中观论上讲了八个不，啊，所以要知道自信没有来去，它能现象，怎么现的现象。这一句话说得好啊，一切法从心想生，这个想这个法是有为法，一切有为法是从心想生。这桩事情被现在量子力学家证明，啊，所以物质现象是从心想生，心理现象也是从心想生，妄想、念头，啊，这个都是无所从来，也无所去啊。金刚经上解释，如来十号，佛的十号，第一个是如来。啊，为什么称得出如来？他来无所来，去无所去，所以叫如来。如来在我们身上有没有？有。我们的自信就是如来，或者是我们的真心就是如来。真心三个真实，这个经上说得清楚，真实之机是从体上讲的，真实智慧，真实利益啊。本经给我们说三个真实，很难得。这三个真实是散在五种缘义本里头啊，没有一个缘义本呢，三个都说，只是说一个两个，汇集的这个本子上三个都有，圆满了。啊，否则的话你要看五种本子才知道有三个真实啊，看一种不行。所以跟金刚经上所说的，一位
误差了。临风大师、欧耶大师，欧耶大师有《金刚经》的注解，叫《金刚破空论》。啊，它里面有这么一段，抄在此地。以真如无别处所，可从彼来啊！生死无别处所，可从此去啊！故以记住有缘则行。下面缘尽则隐，这八个字重要。有缘则现，缘尽则隐。啊，下面举比如：水清月现，月食不来。晚上，月亮月光好，水清，啊，池塘水东现出月亮。啊，圆尽，月亮就不现。啊，要水清，月才现；水浊了，这个水不干净，这个水有浪有波浪，月亮就看不见了。啊，所以水清月现，月亮没来啊。水浊月隐，看不到月亮，月亮也没去。这两句话说什么？说我们现实境界里六根所接触的六种境界，眼见色，耳闻声，啊，鼻闻香，舌尝味，都是这个道理。有没有出来？没有。隐现在缘，有缘就现，没缘就不现。啊，我们到这个世界来，跟父母有缘，就入胎啊，没有缘不来啊。啊，我们死了以后遇到有缘的去了，六道轮回啊，六道里的投胎啊，我们跟哪一道有缘就到哪一道去。啊，行好善，跟三善道有缘；行作恶，跟三恶道有缘。没有缘，看不见。啊，看到鬼道了，那是跟鬼道有缘；看到地狱道了，跟地狱道有缘。没有缘，在面前你也见不到。缘每个人不一样。六道十法界，佛告诉我们，不是真的，假的，像做梦一样。唯有学佛，才能醒过来。醒过来之后，六道不见了，梦醒了。啊，还得要醒一次，十法界不见了。十法界是梦中，六道轮回梦中之梦。
这是事实真相，诸法实相。佛菩萨没有说妄语的，没有欺骗众生，句句都是实话。所以把个来去搞清楚，没有来去啊，没有来去了，这个境界，这个现象就在当下，就在此地，就在此时。这后头说到，我们往下看，此一正是本经，此三句经文之解。这三句经文可以用偶益大师的《金刚经注解》来解释。盖如来法身，遍一切处，遍一切处。你怎么能说它发生从何处来到何处去？讲不通啊！譬如我们讲虚空，虚空是一个现象。它是空，一片空的，也充满了虚空。我们能不能说这虚空从哪里来？将来它到哪里去？它没有来去。虚空没有来去。我们晚上睡觉做梦，醒过来之后，你要问这个梦从哪里来？醒了梦到哪里去？很有味道。梦没有来处，也没有去处，就在当下。所以一切处皆是自性发生。唯欲缘而现来去啊，来去是假象，是我们的幻觉、错觉，不是事实真相。如果是事实真相，那就是看到影现。有缘他现前了，豁然现前，缘尽了豁然就消失了，就不见了。我们每天看电视，电视很有意思，为什么？从电视上能看出这个法。电视原本是一片空白，我们把电视打开，一片空白，那是它的自相。我们按一个频道，音色显出来了，那是它的假象。什么叫真相？什么假象？真相它就是一个相，没有生灭相。虽然这个相还是有生有灭，但是现在这个相里我们看不出生灭，一片空白，一片光明。按照频道，频道里头就有色相，有人有物有事，
都给我们显示在屏幕上。啊，所以它是依靠屏幕而现的，没有屏幕它现不出来。啊，那么能现的是屏幕，所现的是频道的色相。真能把这个道理搞通了，跟佛法相应啊，所以电视会看电视的会证果，会成佛；不会看的被他迷了，他笑你也笑，他哭你也哭，你就完了。啊，会看的时候，屏幕是假的，不可得；色相也是假的，不可得，通通不可得。屏幕就好比自信，常寂光啊，无处不在，无时不在。啊，色相就是有缘就现象，没有缘。岸上频道就是有缘，他就想了，把频道关掉，缘就断了，相就不见了。你们从这个地方会看电视的会开悟啊，不会看的害死人。啊，会看见两边不着，不着屏幕相，也不着频道的相。啊，知道通通不可得。就像金刚经所说的，一切法无所有，毕竟空，不可得。那么念老给我们说了，一切处皆是自性发生，唯以欲缘而现来去。是故经云，但以仇怨度生，现在西方，即此也，就是这个意思。啊，这个经文是我们本经，下面经文上讲到，但以仇怨度生，现在西方。怨是佛在因地时候没成佛所发的怨。啊，我们现在开始有佛，佛在经上教我们发愿。啊，通愿人人都发。四句，第一句，众生无边誓愿度。第二句，烦恼无尽誓愿断。第三句，法门无量誓愿学。第四句，佛道无上誓愿成。每一个学佛的同学都念过这四句偈。念是念了，发未被发。啊，如果真发了，这个愿力太大了。这个愿力就是你修行的动力。你为什么在修行？这个力量在推动。愿要没有了，就懈怠了，懒惰了。不想做了。
啊，这四愿实际上是业缘，就是第一缘，众生无边誓愿度。为了要度众生，我要断烦恼，我不断烦恼，我怎么能度众生？啊，断烦恼是成就自己的德行功德了，凭什么度众生？也凭功德了。断烦恼是功夫啊，是德行啊。有这种德行之外，还要有智慧，有德没有慧，度不了众生啊。慧从哪里来呢？法门无量誓愿学，要学法门啊。终极的目标是要成佛，佛道无上誓愿者。为什么不成佛？你是阿罗汉，你是菩萨，你只能够度比你程度差的人，你不能普度啊。化身菩萨你度不了，你是化身菩萨，等觉菩萨你度不了。成佛，成佛呢，通通都度了。阿弥陀佛在因地发大愿，他要度遍法界虚空界，一切诸佛刹土里面六道众生。为什么？六道太苦了，受苦受难的众生优先度他们了。声闻缘觉菩萨乐多苦少啊，缓一点不要紧啊。六道众生，特别是三恶道啊，包括人道，这四道非常苦所以要优先，要给他们特别方便法门。所以在西方极乐世界建立一个道场，就是学校。这个学校确确实实也是从小学一年级开始到博士班毕业，凡身同居图就是小学，方便有余图是中学，十宝庄严图是大学，等觉菩萨是博士班，十方世界无量无边的等觉菩萨都到西方极乐世界亲近阿弥陀佛早一天，其如常寂光啊。为什么等觉菩萨要去把真妙觉这个世界缩短，不在极乐世界时间长，到极乐世界时间就短，真的叫普度啊。上从等觉菩萨，下至地狱众生，只要信愿都能往生。啊，这是他的愿，在西方。以上经句，来无所来，答
所闻果界，此数空间。啊，来无所来，从去无所去，从空间讲的。啊，问的是极乐世界。表十方虚空啊，不离当处。这一句话很重要。我们常常有这个错误概念，就是此处他方。要知道这是迷惑，这不是智慧。为什么？根本没有这回事情，是假设的。我们跟这个世界众生交流，方便起见，假设这一些名相术语，通通不是真的啊！可别当真了，你要当真就错了啊！极乐世界在哪里？跟你讲真话，就在此地。来无所来，去无所去。所以古人有一句话是：生则决定生，去则是不去。为什么？入这个境界，极乐世界就现前。那就在此地啊，我一步也没动啊。所以一定要有佛来接引，佛不接引你不知道。一看到阿弥陀佛，就看到极乐世界，就在当下。啊，下面问的：无生无灭，非过现未来。这是说世界。你看，下则答所闻之世界。无生无灭，它不生不灭，它只有隐现，它没有生灭，所以不能说过去，不能说现在，也不能说未来，它没有，用现在话说，它没有时间，它没有空间，时间空间全是假的。那我们提出时间空间来问，问错了。啊，念老注解引用涅盘经上四句话来说。啊，做这个注解，住心无常，是生灭法，生灭灭即。即灭未露，涅盘经上的啊，行就是生命。在我们心里头，受想行识啊，行是什么呢？就是相续相，前念灭后念生，前念灭后念又生，这就是心相。这个东西无常啊，而且这个心是相似相续，不是真的相续。为什么？每一个现象不一样啊，绝对没有两个相是相同的。住心无常啊，说的粗显一点点，在意业里头，这个显就是大妄想、妄念
啊，妄念杂念属于心，在身体这个心细胞新陈代谢，我们这两个小时不少细胞走了，不存在了，灭了，不少新的细胞补充了，新陈代谢啊，在身上可以看到啊，是生灭法，不生不灭，是真实法，这不是假的啊！所以涅槃经上点这个句号啊，生灭灭已，即灭为乐。生灭灭已，什么境界出现？常寂光现前啊？为什么？在十报庄严图还有隐现，常寂光没有了，隐现都没有了，回归常寂光，这究竟圆满。啊，常寂光没苦，没有苦就是乐。又受楞严，观音圆通章云：生灭灭已，即灭现前。我们现在生灭不断。生灭未灭，所以极灭的境界不能现前啊！极灭就是常寂光，极灭就是回归自信啊！自信就是法身，法身就是自信，发生在哪里？发生便一切处，从来没有丢失过，只是我们迷了，不认识。啊，好比我们看电视，我常用这个做比喻，我们只看到电视频道上的色相音声，我们只看到这个，听到这个，屏幕呢忘掉了，还有个屏幕啊，如果有个小孩他第一次张开眼睛只看到电视画面，你要问他还有个屏幕啊，能生画面的，他完全茫然，他完全不知道，迷了啊。啊，我们现在知道这机器是我们造的，用屏幕来显色相啊，没有屏幕色相显不出来啊，屏幕就是法身，法身没有相，能心现一切相，能生万法吗？啊，任何频道的都可以在这放进去屏幕，不妨碍色相，色相不妨碍屏幕，确实是两桩事情，但是两桩事情融合在一起好像分不开，其实是两方面，不是一面。
啊，一个真，一个妄。真在妄中，妄在真中，真妄不二。你要搞清楚，两边不住，就成功了。啊，住在有色相上，你是凡夫。啊，住在空的那边，你是二乘，是全教菩萨。两边都明了，两边都不住，这叫成佛了。至少这叫化身大士，两边不住。两边不住什么意思？就是《金刚经》上无住生心，生心无住。啊，生心就是无住，无住就是生心，生心就是色相，无住就是屏幕，它两个同时。啊，众生迷失了自信，执着色相；二乘不执着色相，执着自信，以为有个自信，不知道自信也不能，虽它是不是生灭法，它也不是有为法，都不能执着。我们的心就跟它融成一体了，其如常寂光，也其如是法界，得大自在啊！其如常寂光是无住，其如是法界是身心。身心为什么帮助苦难众生回头了？我好不容易回头，我回头了要帮助别人回头。啊，这正如你看，正如无生，无生则无灭，有生就有灭，无生就无灭。啊，所以没有过去、现在、未来，空间、时间。量子力学家告诉我们，是人对境界所起的幻觉，不是真。真的空间没有，时间也没有，就非过现未来。这些经文我们要认真学习，意思很深，很有味道。啊，现在时间到了，我们就学到此地，下一堂课从非过现未来学习，啊，很有味道。